大家好，我是泰叔。早上去我在那工地去溜达一圈了，现在涨潮了。哇，今天风比较大，这风这么大，下午要去别墅那边看，不一定好多东西都给藏在里面去了。唉，下退潮，我们人就到这别墅来看。这几天风大，看看东西会不会多一点。还有个石头蟹里面，看。哇，一来就有石头蟹，挺大的，这石头蟹。可以，石头蟹有这么大可以。大块一点的，一块高一块，姐姐。哇，一个骨螺这么大，呀，哎呦！吹了会倒。哎，我那个，会不好看？这小螃蟹，好，进去。不管你了。哎，你等一下记得跑，我跟你讲。怎么搞？这不会动。哦，这里有个坑子。哦，这是什么石头？哦，不是。哇！出去！你看，大螃蟹。下面有泥巴的，一碰到它背后用力压下去，它这个连个大钳子是在下面的，当然都没事，要不然给换过来那就不行了。洗得干干净净，好看。好了，再摸一摸，这个差不多有7月份，7月半的时候都有对蟹的，摸一下看，不一定。没有，对蟹的时候一般都是那个公的那个一只，一般都是大一点，那个母的都是小一点。哎呦嚯，空的。这里面会没有货，奇怪。20。哦，有。哇，这里有个洞，哇，还挺深的。哇，还是个大螃蟹。出去。这边。他肯定想信你个鬼，给你骗到这边来了。好了，哇，今天什么搞？迷龟这么多！1、2、
钓鱼好几条。哎，空的，没有螃蟹，螃蟹脚一个都没有。都没有痕迹，肯定是没有的。哇，公螃蟹可以，3、4两。行了，哇，不是，空的，这是那个排气管头啊，什么那个丢下去？哦，烂了那个，烂了带回去可以卖5毛钱。今天就还好，这3只大螃蟹，2只狮头蟹，那个小小的螃蟹就算了，不要。还有啊。这个，我刚才又跑这里又捡了一根这个起码2斤，值1块5，现在7毛1斤。走，就洗脚下准备回去了。全买了。全卖了。哦，卖多少钱？那螃蟹，有一只不很饱满了，全部都。那个大的哈。哎，全部去2斤1两。2斤1两，多少钱1斤啊？现在螃蟹比较多，1斤90块。90块。他捡那个也不很饱满。啊，全部卖多少钱？全部卖，那个2斤1，就是那个青蟹2斤1，还有那2只那石头蟹我都给他了，就算200块。哦，那可以。还是我来说再见哈。哎，可以。那今天就到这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再见。